近年春天的长白山有一个非常奇怪的现象，很多树木的主干上都有一个透明的袋子。俄罗斯敬奉这些白桦树为自己的国树，它的主干只需要被砍开一点点，就会持续流出一种透明的液体。起初这一现象被俄罗斯的伐木工人所发现，当时他们饮用后只感觉有种莫名的舒适感。后来经过取样检测后才得知，看似不起眼的汁液中竟然含有数十种对人体大有益处的天然营养素。霎时间，这种液体就风靡到了欧洲大部分地区，他们将其美称为天然啤酒和液体钻石。原来这些汁液是白桦树用于春芽生长的精血，想要收集就要在春天抓住15天左右的窗口期，不然就会被主干全部输送给新生的枝芽。近年我国特别重视对长白山白桦树的开发，为了保护树木和维持自然生态的平衡，每棵树被要求到每3年只能通过人工采集一次，而且采集时还要留下枝芽必要的生长养分。收集的汁液会被第一时间送往无菌车间，通过先进的设备和技术快速完成锁鲜包装，避免在运输和储存中营养和口感发生流失。